那个有好多斤啊？这个有，好吧，有60斤了。今天是不是把那只公鸡杀来炖了？给爷爷补一下。减不减血哟？血吗？嗯，不减血。需要啊。不要。把饭都吃了，我们才能吃哦。今天煮的是新米饭哈。这个饭香得很，饭香吗？香得很，这饭呢香得很。我尝一下呀。这种东西不让我吃。一个两个嘛，那穿一个嘛，对。我觉得还是这个鸡汤好喝的啊。原平时做的是蛮香。这个东西多喝点嘛。办的是，大半日可以放出来的。做的是应该买的。本地我拿的是拿的做的，学的生产的。做蔬菜是要的。嗯。做蔬菜是要的。